过地铁判官，第一次见地铁新郎官的。你要再吵的话，我再说喜欢你了啊！起因是两位女生为抢座位争执不休，互相拌嘴，谁也不肯退让。一旁大哥劝了半天毫无效果，索性灵机一动，开启告白式劝架模式。大哥对着女生接连喊出我喜欢你，还顺势问能不能做他女朋友。破局吧，我喜欢你，行了，搞笑了，你不是搞笑？跟我结婚吧，这操作让旁人直呼离谱。别人吵架他表白，没想到女生既没赶他走，也没直接拒绝，反倒默默接受，甚至看着还挺开心的。不得不说大哥太精明，这波操作让不明真相的人还以为两位女生是在为他争风吃醋。网友调侃大哥若再补一句谁说话谁就是他老婆，估计俩人直接不吵了，大哥还能趁机脱单，一举两得。